小朋友，想吃棒棒糖吗？不吃，我爸在买奶茶，我在等他。哦，那我们一起去找你爸好不好？嗯。站住，奶茶店不在那个方向，把孩子交给我。你放开。你们在干嘛？老宋，他给我棒棒糖，还说带我去找你。你们误会了，我们刚才在做一档真人秀综艺节目，就是想测试一下小孩子会不会那么容易被哄走。对对对对，谢谢你们的配合。我看今天太阳光挺亮的，得用多大光圈啊？很大的，放心。光圈越大，画面越亮，你作为摄像连这都不懂？我当然懂啊，我就开个玩笑而已。站住！你好，这里有两个诡异人物。刚才谢谢你啊，真是虚惊一场。请问怎么称呼？陆小姐。陈公子。哼，又不是跟美女聊天，我的奶茶都扔了。哼，小辣椒，我请了个朋友来哄你开心，你看。老小朋友，跟你过哪桥？不要，老公说不能来喝工程上的东西。哎呀，不就是杯奶茶吗？你怎么跟别人长得一模一样？你们，小辣椒，英雄所见略同。嗯，没人呐。袁熙，房东，这个世界怎么了？为什么长得好看的人反而受不到优待？你先别急，告诉我发生什么事情了。这次部门经理佩文当选。凭什么？我长得比你好看，升职加薪的为什么不是我？小妹妹，工作是靠实力说话的。OK。小哥哥，我赶时间，可以插一下队吗？凭什么？就是啊，真以为自己打扮的好看一点就可以为所欲为啊？姑娘，带他认清现实吧。生蛋嗯？怎么回事？你还记得一个月前吗？房东，那个丽丽，她刚来一个月就升职了。不就是因为长得美吗？我知道你可以帮我变成美女，求求你帮帮我吧，我也想体验被优待的感觉。世界真的没有优待任何人，大家都是公平的。你就帮帮我吧。那就让你体验一个月美女的生活吧。露娜，收到。经过这一个月你也看到了，美女并没有受到多大的优待，容貌只是加分项，努力才能成功。可是爱美之心人皆有之啊，你也可以很美呀，只是缺乏自信，总是把成败寄托在容貌上。真的吗？当然，你现在只是眼下问题比较严重，用这个兰芝视黄醇眼霜吧，快速有效改善淡化细纹，抵御初老，给肌肤加注保湿力。谢谢房东。妍希，进来我办公室一下。应该是要升我职了，果然还是得靠外貌啊。你被辞退了？为什么？金总，这次的竞标对手似乎有些厉害。不怕，没有我三金搞不定的事情。哟，金总，长成这样也能当你的秘书？我的人什么时候轮到你来评价了？不好意思，我只跟美女公事，难怪我们只能当对手。你，小美，这种人的话你不要放心上。你好，我决定参加这次的竞标。陆小卷，你收租的，怎么也突然来抢这个项目？收到的租不都是用来投资的吗？你的物业太多了，我抢不过你，要不我们合作一下？嗯，也对，不能让那个金总抢了。对，事成之后你七我三 ，OK， 外加续租你写字楼五年。行，成交。项目起拍价300万，开始。350万。400万。450万。500万。600万。陈老板出手挺阔绰啊，都翻倍了。600万一次。600万两次。1000万。1000万一次。1000万两次。成交。
不好意思啊，金总，被我抢到了。哎，都不知道这个项目哪里值一千万，真佩服你啊。送给你。送我。小雪，你这是在干嘛？哎，最看不惯的就是你这种以貌取人的男人。你姐妹，你们走。你，拜。认识一下，我是陆小卷，黄三金。我最看不惯他这种攻击女性长相的人。你也太好气了，一千万的项目就这样送给我了。哎，那我们五五分就好啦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是合伙人。OK， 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对了，他这么爱看美女，你们想不想看看他有什么教训？呀，露娜，给他点颜色看看。美女，我有车，我有房，认识一下。什么？哎呀，你这小伙子，你吓到我了！吓得我还这么有市场。这个娃娃这么神奇的吗？当然。那也帮我做件事吧。嗨，你们公司这个季度的租金是时候结一下了吧？我们准备了。怎么了？生怕我们交不起了还？你什么态度？房东，你别介意，人民他性子比较急，我待会儿催一下财务。呸，装什么好人啊？茶言茶语的。怎么了？陈总，没什么啦。刚才房东催交租的时候，对小雷态度很差，我来帮他解围而已。你倒是很会颠倒是非嘛。房东，待会我就找你。小雷，待会来我办公室一趟。哼。从明天开始，小雷晋升为总助。哼，就他那样，凭什么一下子从前台晋升总助？他工作能力比较强吧？我呸，肯定耍了什么手段。站住！看看你这糟糕的皮肤，根本配不上他，凭什么当我男神的助理？我又不是靠样貌。哼，总助有时候需要出去见客户，你竟然上不了台面，你只会丢公司的脸。哎，房东小雷，我刚刚都看到了，不要因为那种人影响自己的心情，跟我来。哇，谢谢房东。哇，你今天真美。凭什么？别看了，就你这样的羡慕不来。想不想跟小雷互换身体？真的吗？可以吗？当然。哎，我为什么会变成他？长没长眼睛啊？丑人多作怪。哎，你好，能不能让我先？哎，美女，你先来。就你这个样子，还想插队呀、啊？我去照照镜子吧。你到底做了什么？你快放回来！神经病啊！太夸张了。你干什么？你再这样我就报警了。哎呀，你今天怎么有点不太对劲？怎么会呢，子明？奇怪，他平时不会这样叫我的。这个是之前客户送我的，送你吧。真的吗？谢谢陈总。没有问题。昨天问他的时候，送你吧。谢谢陈总，这么贵重的物品，我受之有愧。进来，陈总。虽然这听起来很荒唐，但是你要相信我，我才是小雷。